你看，你走左边还是右边啊？哎呀，我走错道路哎。那怎么搞？小妹，我们走错道了，怎么办？让一下人家。怎么让啊？这个我在急嘞，快让我在急，下面还有人等着我嘞。那我在急，我推下去，走这里，你。啊，快！我让你。哎呀，走错道了。哦，哎呦，好滑哎！快点，下面吹了几道了。啊，没事，我让你。兄弟们最近想骑车可以上懂车帝，待选车可以看摩托车配置测评咨询。好，你就在那里。好，我在那里，我圈一下嘛。好。